我是这间公寓的包租婆小乔。最近我总觉得跟我合租的两个室友，他们之间发展出了不可描述的兄弟情。姐姐，你怎么能老牛吃我窝边草呢？大雨不是你随便可以玩的。就是我姐怎么突然安排女生把我支出去。你这刚才你姐只是不小心撒了手在我身上。闭嘴，你这个恋爱不分的人。当我瞎吗？我姐那手都贴到那傻小子小腹了，还学会跟我顶嘴了。刚刚试探王大宇，他完全不把我当女人，还不停地夸这个傻子控制狂。你听着，在我的地盘，王大宇就是我的人，谁也不能动他。你居然为了一个男人说出这种话。他说我的事情也就算了，你为什么还要对我身边这么纯洁善良的男孩子下手？纯洁善良，我吗？难道我的斩男计划刚开始就失败了吗？爸妈，你知我白不值了。姐，我错了，你别哭啊。小智，姐姐祝福你，我竟然被他们感动了。祝福我？我姐该不会被我气疯了吧？